好，跟着走上来。这里居然意外的没有坑啊，兄弟们，我真的没有坑，真的假的？你妈妈的，走过来走过来走过来，漂亮，走过来走过来，漂亮。哎，Dancing 人员大家好，我是大人，这次来玩一个比较恶搞的这个平台跳跃游戏啊。视频看完喜欢的，希望可以点赞，对我评论真的很重要，拜托各位了。好，那么今天我们来玩这个小帽子游戏啊。但这个游戏呢，给人感觉更像是当年的喵里奥一样，以后这是一个藏坑的那么一个游戏啊。可以点击一下这个画面，点击这个画面它就会掉小猫下来。哦哦，我们掉好多啊。我们直接开始吧。好了，开始了啊。怎么操作啊这个游戏？好了，我会了啊，我就知道这个操作了，就是左右跳一个空格，左边有个大饭团，这我能吃吗？ What the fuck， 我以为这是一个什么好的道具呢，我就捡起来了。我上面有个小仓鼠，这个仓鼠能碰吗？这不会也是个坑吧？哦，这是存档，兄弟们，希望这个游戏我可以玩得顺利一点吧，咱们往前推吧。我一跳， What the fuck，不能跳啊，这个跳上去我人就飞了，我空格跳一下能跳上去。哎，我差点差点，哎没跳过去啊，没跳过去就算了，那只能走这边了，应该是不能碰这个像牙齿一样的刺儿吧。我的，我跳过去啊啊，这里他会变成，哎别，这里让他过来，然后我跳过他，哈哈哈哈，就这么玩的。哦，他会回来，那我往前走就对了。哎，咱们过关，哎，吃个存档，啊，非常的漂亮。好，哦，那个这个时候我们怎么走？我们可以回去吗？我想回去看看，可以回去吗？哦，可以回去的。我回来好像没什么意义啊，是不是？啊，没什么意义。走吧，往下走啊。这里要跳这个平台，哎，我一个小跳，我跟着走，上来。这里居然意外的没有坑啊，兄弟们，我真的没有坑，真的假的？你妈妈的，跳过来。哦，我看到路了，要跳到最右边啊，这里大胆的往前走啊。存档，这里要怎么办？这里好像是个跳跳乐啊，兄弟们，当当当当当当当，坑，哎，我What the fuck？ 啊，我过来了，这算是啊？我还寻思给我弹回去了。我刚说一下自己比较倒霉啊，就给我弹过来了，蛮幸运的嘛。哎，我的天！啊，好，跳下来了。我的天，这是什么 boss 战吗？我要怎么办？我要往下走，我要躲这个弹幕。我好讨厌这种弹幕攻击啊！哎，但是你耐心啊，你耐心一点，很简单吧，很简单，很简单吧，不简单啊啊，快跑，我再踩，还没完了，没完了。好，这个地方，哎，完了，被压迫走位了，注意一下，快点走过来，漂亮。走过来，漂亮！哎，不，我感觉这次应该会成功啊！已经熟能生巧了，这里又是一个时机游戏，你要掌握好时机，啥时候跳，啥时候该跳的，对吧？摸清楚这个地方，你嘚瑟一下。对吧，你嘚瑟一下，哎，不结束了吗？哈哈，你要炸，哎，你这个炸弹怎么还是双马尾啊？他死了，死得好，我走了，拜拜。存档啊，这个地方有坑吧，地方绝对有坑吧，我是不是要碰前面这小跳台有点死啊？哦，不会死啊。哦，这里是一个技巧型的关卡啊，它没有坑的。哎，我操！啊，这个要掌握技巧。哎，没过去，怎么回事？不是没有坑吗？我的！
公公，公公，真他妈，公公，公公，好，好不好？公公，公公，这要回来一下，然后蹭一个小高边，我怎么就没过去呢？我。浪子回头，回头是岸，我是知道的这个理儿。哦，我跳回来了！哇、哦，这有个极限距离啊！果然这个关卡还是偏技巧型的，没有坑哈。最后那个算是坑吗？算是吧。哎，不对，这个村道我们够不着啊、哦，能够的啊！吓死我了，吓死我了！我可不想再来一遍了。我们这要从哪儿走啊？肯定只能从上面走了，不是吗？那下面的地方是用来干嘛的？啊，又给一个存档，这么快就给第二个存档了，骗人的吧。这骨折了是吧？我怎么没想到你还有这个真实的物理引擎是吧？那我咋办呢？那我从底下走不现实吧？难不成这个刺儿是安全的？可能是。哇哦，哇哦，哇哦，真是安全的，果然是坑嘛。那这里怎么办呢？往前走就是对的啊。哎，这样骗他一下，对不对？我再骗，哎，我大骗子我。哎，这是有只猫，我离他远一点。不对，我先存个档，不要害怕这个猫，我怕它撞我。好像没什么事儿，我跳他头上好不好？骗一下。骗一下，骗一下，哎，这怎么又给了一只狗啊？那每次都不一样的呀，难不成狗能让我过去？哎呀，我怎么办？啊，这我们直接跳去。啊，是这样子的，我被他玩弄了啊！这个游戏他在玩弄我的心理，真坏啊！我们要去上去存个档吧。这上面有存档的，来来来来来，拿个存档。这个小车是干嘛的呀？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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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原来是坑啊！我这个手疾眼快啊，我就跳上去了啊！好好好，我要碰这个小矿车，走。哎，但这里我也跳不过去啊！我一定要碰那个小车是吧？走，咱们坐这个小车。哦，我可以跳的这个车。哎呀，我笨笨了。哎，过来了。哦，这个可以，这我擅长。这么长啊，这条路，这路也太长了吧？跳。哎，我空格失灵了，不是我的问题啊。哎，头疼了，我开始头疼了，我想下播了。好，好，我过来了，快跳跳跳，给我碰到，呜、哦、，nice， 兄弟们，我们过来了呀，走走走，往左边走。哎，这个小推车是不是应该不能碰了是吧？不要碰它，哎，把气球碰了就行了。然后我这时候再碰这个小车，看它什么意思。哦，没什么意思啊。啊，这个车是给我用来玩的。啊，走吧，往前走。下一关啊。咦，游戏不会就通关了吧？终点了。这么简单。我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哎，过不去啊。那难不成我要把这些东西都推过去？我无语死了，不会吧？我不会是愚公移山吧，兄弟们？我要把这些摞成一个山，我踩上去 ？What the fuck？ 我在干嘛？我人都过不去了。救我！救我！不是，现在是问题是这样子的啊，我们过不去了
啊，然后我也差点被这卡住了，怎么办呢？呀，我被人把游戏给关了啊！不会要重来吧？哦，还好，我回来了，我回来了。所以说，我原本想的是把这个小石头残骸堆成一个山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到终点。看来是不切实际的。那这里应该是有别的办法吧？怎么办啊？这里啊。What the fuck， 兄弟们！我拿鼠标点了你，移开了居然！你在逗我？我服了！谁能想到这游戏还可以用鼠标点啊？我们把那个东西移过来啊！这个可以移动它，我真是吐了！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！哎，对，你跟我走，跟我走。来，这样子是吧？我先让我跳上来，哎，然后人工电梯，嘿嘿，你这个有头羊啊？嗨，羊哥，谢谢你的游玩，这是最后的陷阱了，什么意思？是这里吗 ？What the fuck？这个有个感叹号，这个感叹号我记得是在游戏一开始的地方有个感叹号的，我们要回到那个位置。好，这里跳进去，然后我们直接往右边走，哎，然后吃这个村的，漂亮。然后这里我们要重新要玩这个关卡，我们要到上面这个位置，对对对对，在这啊，输入密令，上上，我点一下上，他就会直接搞我是吧？哦，等一下。哦，在这输入命令，上上下下左右左右 B A。哦 ，What the fuck？ 新手教程结束，这是新手教程，这逗我啊！吓死我了，不就完结了吗？这不就什么新手教程？我还以为这才开始第一关呢，就结束了。这胖胖的猫好可爱啊！游戏结束了，蛮不错的一个小游戏啊，其实就是喵里奥的味道嘛，也有艾旺娜的味道啊。艾旺娜到现在我还没有玩过，真的应该选一个什么好日子，然后去试着去挑战一次艾旺娜啊。还有以前那个老的那个喵里奥啊，我也没通关过，我也忘了差不多了。哪天心情好啊，也可以选个好日子。啊，玩一玩这种坑向的游戏啊，玩起来自己折磨，但是我觉得你们啊，我也不知道，你们可能也会受折磨吧。就结束了吗？这个游戏应该是结束了。你这个还要出第二部啊？好，这个游戏我有买他送的这个 DLC， DLC 是什么东西啊？原来这个炸弹也不能点啊！我才知道，呵呵，我以为这个炸弹是 DLC 呢。What the